在新的一年里面希望可以尽快除低口罩，健康平安，充满正能量，人人都多啲笑容，亦都可以更正面、开心咁生活。希望我哋香港人咧重拾爱心，多啲相聚。新嘅一年，希望更多嘅朋友加入义工服务，助人为乐，家和万事兴。祝愿2021年香港政通人和，百业昌盛。希望香港疫情清零，尽快通关，我哋可以翻去打边炉、饮喜茶。疫情要清零，旅游可以重新出发，明年可以继续喺雪山度。只要万众同心，坚定不移，一切困难都可以克服。希望我们每一个市民主动接种疫苗，保护自己，保护家人。是希望小朋友能够开心的翻学，快乐的成长。人人有公爱，希望香港在嘅年轻人在2021年能够普通话大有进步。小朋友可以翻学，小朋友可以重返校园，大家可以在校园和不同的场合做瑜伽垫。学生都在一个安静的环境之下，不要戴口罩。各位同学仔考试过三爆四，希望青年朋友有更多发展空间，希望可以以港队身份亲身去到东京奥运去支持我们香港队的运动员。香港的疫情可以尽快地控制，经济也可以重新复苏，早日让香港恢复往常繁忙繁荣，尽快过翻正常嘅生活，人人平安健康，全世界疫症消失，经济复苏，继续发挥金融优势，金融中心嘅地位噶，将会更上一层楼，社会继续安定，社会安宁，社会和谐，走出困境，回复正常，百毒不侵，身体健康，百业兴旺，样样得，最紧要就系棚牙，食乜都得。希望各位市民能够拥抱创新，牛运亨通，乘风破浪，新年进步，心想事成，暴走病大家一再出发。